行，走左侧4车道。回家喽。350。王子轩困了，很睡啊，大侠。睡会儿吧。本来下午要睡觉的，在那里玩也不睡。老公，这个周末也没钓鱼。 400米处有违章拍照。回家给王子轩弄点好吃的，给他补补。哎，你是买了一只鸡是吧？回家给他兑点鸡汤吧。好的。走左侧3车道。这个任务交给你了，老公。OK。